近日，姚晨喜得贵子，收获众多祝福。然而同一天，其前夫凌潇肃却疑似怕被问及感情问题，临阵放了湖北卫视独播大剧《战火中的花蕾》的鸽子。这也是继去年突然以急性肺炎爽约老爸驾到发布会后二次爽约，因此不履行承诺的行为遭到湖北卫视的封杀，并强烈地表示，以后只要有凌潇肃参演的电视剧，我们绝对不买，我们要坚决地对耍大牌说不。对此，凌潇肃撰文称，自己作为湖北女婿被湖北卫视封杀，很哭笑不得，表示幕后有黑手，称这次恐怕又是被居心叵测者挑唆的结果，故而湖北卫视封杀我，无异于在做亲者痛仇者快的事啊。当然，家乡台被蒙在鼓里，被人利用才对我大打出手，我又岂能怪罪，相信他们知道真相后自有公断。因为近日网上出现凌潇肃与曹曦文相爱的大标题，且相爱两字没有引号，对此炒作行为，工作组的孟老师表示很愤慨，故而同意他14号的武汉之行可以取消，并表示会跟湖北卫视解释。所以面对湖北台的封杀，凌潇肃很不满。在文中，他愤慨表示，不是湖北卫视要封杀我，是圈子里那些我始终不予以配合妥协的黑恶势力要整我。那么好吧，如果这样捍卫做人底线和人生准则都要被贬为耍大牌，那我这个不是大牌的普通演员就只能把耍大牌进行到底了。